老师先来看一下红树丛哦，他是用录音的方式来提一些问题，我有甲听过哈。主要伊是讲伊的甜豆呢，是不是吼？第一张是不是嚣张啊？敢是有球？第二张呢是讲到伊的心脉呢，算讲球啊吼，拢会安尼吼，哇！好、哦，挖过来哈，啊，可应该个是讲诶卷曲的意思，我在猜啦哈，应该是那个意思。第二张是这個，啊，第三张呢就讲到哈，这掌心哈是不是咱一般所讲的迄个草掌，包括伊的甜豆呢，拢会开花，经过十外工啊，但是会开花，但是结果率呢似乎不好，不理想。嗯，这个先安尼讲啦吼，就是讲。你那是伫即个许呢，较无通遐尼好吼。比如讲以豆啊来讲呢，首先你爱去考虑的，就是讲是毋是即个气味吼。即气味那是气味，即个危害那较严重的时阵啦吼。那么伊通常影响到相当的一个即个大吼，所以一定爱小心注意者吼，因为。即足容易出现的，就是讲有看开花啊，有看开花，花嘛好好哦。伊就怎黄黄，然后伊就会即个落掉去。啊，为什么会安尼吼？这原因就是因为呢，即、这个气味去危害，即营养拢去哦，即气味啦、粉刷啦吼，即个物件去甲输去，即当然伊就无伊就即个活不下去嘛吼，无营养啊，所以花就可能会落吼。所以咱首先吼，通常就是讲咱拄着的时阵呢，那是拄着即个许呢会落花吼。那么首先啊，保啊拢会希望讲你先为这个所在呢，先来改先做一个这个探讨啦吼，这通常是安尼吼。那目前这个豆啊，甲看起来呢，这个长这 QQ 吼，这个看不出来是病毒病啦吼，真是呢这应该是这个叶啊拢有安尼小块一点啊变形变形吼。所以感觉呢，是不是有这个？你注意这个红蜘蛛的这个这种红蜘蛛吼，因为这个上盖要紧吼，最要紧的就是讲这个物件吼，这个物件呢，因为足惊嘛吼，最真惊这种红蜘蛛吼，啊，这有诶刺猬，比如讲你豆啊吼，豆啊呐，总共伫这个叶啊、叶啊边啊，安尼白雾白雾这种吼，伫叶咩边啊白雾白雾。啊，迄长咧，神啊 ，QQ 摇摇。那么这种情形，多数咱会当就足直接去甲判断。虽然是无看啦吼，但是呢，这应该你会当去看到，讲这应该是这个叶螨吼，这个螨啦吼，红蜘蛛这类的这个危害吼。所以一定爱小来解这个，因为爱做处理啦吼。你若无插伊吼，有可能呢到尾啊吼，这因为伊唔是讲干阿许尔，因为即马拢无啥落雨，无啥落雨，佮打蛇啊，即种螨类吼，刺叶螨、神则是叶螨吼，即种呢，那么即通常就会较严重吼，所以你会看到即个伊伫叶尾即边啊，生白叶啊，安尼摇摇，甚至叶尾臭大臭大吼，所以呢，即唔是嚣张，咱咧讲来讲叫假笑啦吼，你即唔是正笑吼，即纯粹是假笑。啊，啥物叫做假笑吼？假笑拖起来拍假笑啊！那么这种就是一个这个叶螨类一个这个危害吼，所以你爱，比如讲你会当用一寡这个红蜘蛛之类的药啊吼，啊这无啥物神奇的用药吼，比如讲对一支药啊装了一比一中无啦吼，这绝对无这种物件，但是你会当甲伊小调整一下，调整啥物吼，就是讲水喝较济咧安尼吼，药啊后壁边甲全喝掉啦吼。那么这通常是安尼吼，这真侪好朋友咧问讲啊，不啊，你是要送什么神秘礼物？其实我就是希望讲送一个物件，吼，你会当看到红蜘蛛生做安怎底下咧蛇吼、那种东西，然后接在手机上面吼、那个照落，就手机啊都看安尼，甚至会当甲录影起来翕相吼，俩凶手吼、大概我是想这个物件吼，那么已经到货了吼，这两天咱寄等于台湾吼。那么我准备了一下下，到时候那是过五关呢，就送给你。另外呢，那中光有春，咱卡做一个其他的一个抽奖啊呢，哈，因为我是选真者这个物件，感觉这个呢还蛮好用的哈，所以这目前是这款呢一个规划哈。好，这个红蜘蛛好，你一定爱小来改这个做处理哦，那无这。看起来会蛮严重的哈，这目前看起来的是这个情形，因为这叶啊做标准的哈，就是
啊，后面所在安尼那个神神神神白雾白雾吼，即种啊种 QQ 吼、哦，啊这甚至伊会到火原来危害吼，它会危害吼、哦。伫即个火即个即个部分原来会爱落火吼、哦，当时啊通常是叶啊较食力啦吼，这一般是安尼吼。啊，即卖呐总共有伊即个长会较衰弱啊，甚至有当时啊伊。伊迄花苞迄只遐着危害啊嘛，所以伊个营养着供给较袂够啊，营养者供给袂够，迄花当然着袂水啊。那么都可能呢啊，着会即个落叶啊吼，甚至有当时啊会落叶会黄叶吼。所以即个蜜蜜丁、克芬螨、芬沙螨啊、大克螨哦，即类个即个药呢，较骨来较抓即个吼，这应该是安尼。啊，是讲啊，我都无爱用。这个农药吼，但是你这还袂咧慢吼，你还袂咧慢先改熬倒啦吼。啊，那总共开始咧慢啦，啊，你也当用一寡这个油脂油啦吼，油啊，唔是加配油脂吼，是迄个油剂吼，用一寡这个啊，这种矿物油之类的呢啊，咱这个精炼过，这袂使凊彩喷啊，精炼过这种矿物油啊，烧来改用一下安尼吼，那么这效果真好。啊，因为你迄个落花吼，当时啊，伊伫幼院吼，伫即、这个啊，有呢，感觉呢怪怪吼，迄心尾啦吼，心尾呢拢安尼啊，比如啥个春风吼，安尼翘翘夹夹吼。那么这有可能是啥物？有可能是即个气脉吼，比如讲伊啊，即、这个气脉即个危害吼、哦，这个也是会吼、哦，这气脉啊，这气脉即个危害，即个经营之下呢，得啊，你定爱小来改即注意点吼、哦，注意啥物款吼，就是讲。因为迄看无啥有吼，因为即个伫豆啊内底，就是即个叫做台湾花蓟麻吼，啊啥物啊啥物蓟麻吼，几啊种吼，但不管吼，即个花即个袂叫花台，啊也秘伫即个花内底吼，所以即摆若食到的时阵呢，伊都还袂开出来，还是讲已经开出来伊就对啊。那么你甲看起来吼，即个伊即个啊台湾花蓟麻即危害吼，含即个啊红梨都即种的吼，一种叫做神泽式叶螨吼，伊也有一点啊较型吼，比如讲。啊，伊迄个叶咩所在？你那是生鲜，纯粹是迄种安尼生鲜色、生鲜色。这种通常是即、这个神泽式叶螨，吼、哦，这种红梨都这类的叶螨，吼、哦。啊，你若准讲是较拢白白，吼、哦，拢看到叶咩边啊，拢白白白白白白迄种的，吼、哦，较白雾，吼、哦，这款的，这有可能是即个刺脉，吼、哦。啊，迄个较会落花的之类，所以啊，你这刺脉应该是完啦。啊，刺脉咱咧用吼，当然得啊，即、这个药啊吼，小做这处理啦吼。这种豆啊吼，种豆啊，就是即个刺脉吼，红梨都吼，即类的即个，有呢，你也该顾好势吼，因为这拢真吃力吼。啊，这目前来看起来吼，你这是即款的经营，迄毋是即个啥物消肿啦，是啥物款啊？那么这款的这问题伫咧吼，话讲啊，伊感到袂消肿吼，这其实这个豆啊的一个这个病毒病吼，啊吼，尤其像这个豌豆吼，啊，这种甜豆、豌豆这种吼，伊的一个这个病毒病呢，啊，有吼，这绝对是有的吼，但是呢，啊，伊因为伊生长的这个季节的这个关系啦吼，所以啊，一般来讲呢，拢较无遐尼啊这个。啊，表现上较无遐食力吼，但是你讲伊无食力吼，当时啊到较后尾较慢啊一点啊时阵呢，啊，这也是会吼，这通常就是讲啊，嘛是有这种病毒，啊，伊病毒嘛足侪种吼，但是这唔是啦吼，这看起来应该是啊，这款呢一个药吼，所以你只要就是即个小型害虫，该控制好势，伊嘛较袂得这个病毒哦，所以。因为这种伊本身吼、哦，这个黑人豆这种甜豆吼、哦，伊这对这个啊这种环境的这个抗性有当下较好吼、哦，稍微有一点点的。啊，无一般你若像感冒病啦、鬼啊吼，这种冻袂掉，但是呢，这个豆啊这呢倒是还好吼，因为对这个病毒的这耐受性呢，那么你要较好一丝丝啦吼，所以无啥要紧吼。那、啊、所以但是你这唔是，然后这纯粹是假笑吼，那、哦、唔是这个红梨露啊，就是这个。啊，这个台湾花蓟麻刺脉，啊，这刺脉这个机会足大，吼、哦。但是呢，有的所在看起来还是这个较红地都嘛，吼、哦，所以难免吼、哦，这物件就是拢真啊，咱防治的时阵爱做回来，吼、哦，第一就是讲啊，你有足确定的去甲看，吼、哦，因为竞争要上，吼、
这也很像哦。啊，所以你真歹去甲伊判断讲是这个叶虽然拄只不话讲啊，这个叶啊吼，那较叶咩所在，那是安尼有一点点啊，即个臭大臭大，但是迄种吼，拄开始伊嘛不一定臭大，伊嘛是安尼白雾白雾，黄甘黄甘，爱含刺尾危害足上的，但是。啊，拢伫后面边啊，这两种拢差不多伫遐，因为个盖成即个难兄难弟安尼吼，所以啊就很麻烦安尼吼，所以你嘛是爱做伙用吼，啊无咧，就爱去改确定吼，去改看清楚吼、啊。那么其实伊即个药啊有一些是共通的吼，比如讲像咪咩丁之类的这物件，其实他们也是共通的哈、啊。好，最后你小做者即个参考吼，啊，这伫皇帝上呢，小来改者注意者哈、啊。那么记住吼，只要是即个较打伤吼、啊，然后较闪风吼、啊，较无热吼，即、啊、种的这天气呢，啊不会太热吼，即、啊这个红地都哈气味哈、啊，这个都会很严重哈。啊好、一定要注意这方面的防滴哈、